个头娇小的郭书瑶变身女力士，单手抬起一辆车，模样好轻松，或是来个飞檐走壁、倒立漂浮，通通没问题。风靡各国的颠倒屋热潮吹来台湾，艺人郭书瑶也趁着工作空档来朝圣，蛮好玩的。因为我脑袋就一直要想，就是拍那个照片要怎么样比较有趣，因为大家好像其实就很多基本就坐在地上，然后四肢举高，然后被吸在墙壁上什么，然后想要有一种浮在空中感觉。对啊，就觉得蛮好玩的。郭书瑶受邀看展，反而成为展场中的吸睛焦点，不仅大玩创意搞怪拍照，他还亲切迎接第十万名入场的幸运儿。我们是从台中来，然后就是因为上网有看到别人拍的那个照片，然后觉得很好玩，然后就跟同事一起揪团上来这样子。有偶像加持，让这群来自台中揪团看展的民众既惊喜又兴奋，更留下难忘回忆。跟宅男女神郭书瑶一起合照是很开心，心脏又跳很快，对不对？比拿到礼物还开心。对，比拿到礼物还开心。深受大小朋友喜爱的颠倒屋特展开展以来，参观人潮不断，而这股颠覆感官的翻转魅力也将持续发烧。记者胡志新、宋巨印采访报道。